橘红色的日落出没在鬓线，夜色慢慢摊开，露出星光点点。我听着耳机中记的音乐，从等你下课到书写的从前。泡泡汽水和你都是夏天感觉，着迷你眉间柔情似海的双眼，心动像风来的不知不觉，此刻是结局，叫你的出现。我在小城夏天陪你遇见浪漫，晚风吹过耳畔，你显得很好看。微醺的傍晚，时间过很慢。好玩吗，妹妹？下次还要不要来？开不开心？啊？来比个耶！来。这期视频就录到这里啊，我跟我家人在这边再待几天吧，啊，多玩几天哈。好玩不？不好玩？下海？不下海？那你想摩托艇不？那你想干嘛？坐游轮？那干嘛去？写作业去？没带作业啊？我去给你买，好吧？好，拜拜。